你敢相信人均不用1000和牛黑咖喱、炙烧和牛寿司、现烤鲷鱼烧嘎双麒麟，各种和牛、猪肉、鸡肉，通通都能任你吃到饱，很适合约朋友来大口吃肉欢聚一下。现在平日用餐只要点768含以上套餐，还能解锁隐藏版的和牛安下，锅底一定要升级寿喜烧双吃。和牛安下用关西风来煎过之后，吃起来香甜又软嫩，接着再加入寿喜烧酱汁，用关东风的方式涮煮，吃起来咸甜不腻口，裹上蛋液后口感会整个大升级。想吃的更满足，点858的准没错，可以一次吃到各种和牛。整体来说 CP 值超高，自助吧还有丰富的蔬菜火锅料，各种面食，肉超多的和牛黑咖喱，甜点一定要点爆鲷鱼烧嘎双麒麟，有够好吃。店家资讯在这，不说下次，现在就去算吧，拜拜。